美国不允许任何国家超越美国，见到苗头不对就会先下手为强，包括使用武力发动战争。中日有钓鱼岛之争，中非有仁爱礁之争，美国就会利用这些。大家好，我是柳福峰。美国、日本、菲律宾与白宫举行峰会，在军事上针对中国的意图和部署至为明显详细，前所未见，拉开架势要和中国死磕。其主要内容：一是美日菲决心在东海、南海捍卫所谓航行及飞行自由；二是三国领导人严重关切中国在南海的危险及进犯行为；三是三国领导人关切中国在南海岛礁军事化及非法海事主张；四是坚决反对中国在南海危险地利用海警船及海上民兵船只，反对中国干扰其他国家近海资源开采。五是美日菲严重关切中国一再阻挠菲律宾船只行使公海航行自由，阻碍仁爱礁补给线。六是呼吁中国遵守国际仲裁法庭2016年所谓的南海裁决。七是峰会强烈反对中国破坏日本对中日有主权争议的钓鱼岛长期与和平之管理。八是峰会敦促和平解决两岸问题。九是美国、日本支持菲律宾海岸防卫队的能力建设。明年美日菲将进行海上三边演习，加强集体应对。十是美日菲三边国防合作也将于明年在日本周边进行海上训练。美国为了遏制打压中国，在东海、南海拉上了日本这个大喽啰和菲律宾这个小喽啰，构建三边防务军事合作关系。美国和日本、美国和菲律宾都有所谓共同防御条约，这是美国拉住日本、菲律宾今后有可能有助于美国对华作战的法律依据。当然，美国知道，他要是不以中国为最大竞争对手，不想在10几20年内打垮中国，中美之间是没有可能发生战争的。中国更是绝不可能主动对美开战的。可是日本尽管知道这些，但他的霸权主义日帝国本性是不允许以上述思维制定国策的。恰恰是美国只能以不允许任何国家超越美国，不允许任何国家在竞争中威胁美国，见到苗头不对就要先下手为强，逼对手投降或消灭之。这包括使用武力发动战争。然而，这要有借口。中日有钓鱼岛之争，中非有仁爱礁岛屿之争，美国就可以利用这些，利用它和日本、菲律宾的共同防御条约，挑起美国对华代理人战争乃至中美战争。好，今天就说这些，希望大家多评论、多转发、多关注，谢谢。